知道有什么吗？Hello，有声音吗？有没听到有，吗？有，我没有听到。很清楚哦。哎，不好意思哦，刚刚老师在路上吼，不知道老奶奶过马路有点晚哦。那你们会想要看我们？哦，不然给你开资讯好了，好久没开资讯，因为大家可能很想要看我的脸，我把它放大一点好了。对。刚透过的，不要看了、啊。好啦，我要关掉了啦，要关掉了。我们先把上次的那个复习先收个尾，好不好？我们上次复习还剩一点点，之后我们就检讨作业。我们先过程哦，内容很简单。你们礼拜几考试？礼拜四五。那今天就检讨完、复习完，我们就写写东西就好了，可以吧？哎，有女生密我，对不起，不好意思，这个还蛮紧急的。是小新老师，他说：“你看，你死定了。”哎，好，我死定了，怎么了？现在怎样？不太可能了。好，来，我们开始喽。哎，首先呢，这是食品部，这不是我们就准备。好，我们上次一段好，还剩一些些，我们把它讲完。像那个保证题目好像已经讲过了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往下，go go go，保证题目哎还没讲，那今天可以讲。我们从那个立体折跳过，立体折不教。立体之单讲一下，立体之单是保持的题目复习。那个时候我们有讲过，其实跟什么跟重量没什么关系，对吧？只要知道重量比就可以了。那不好意思，为了让大家看得有更好的体验哦，所以我们拿荧光笔出来比，这样比较舒服。那个，那我没办法，你太晚说了，不是，你怎么会没有先发现呢？牛逼，不是、啊、你下车，哎，我跟你讲，下次早点来，因为。早点来看到你就应该先问，然后问小静老师能不能帮我印，对吧、啊？因为我会迟到，对吧、啊？你睡觉没有啦？跟着听啊，那怎么办？我不可能现在印给你，索性都几题啦，气死！那你讲有带吗？哦，那好，那你先呼吸好不好？你就先跟着看了哈、哦。首先，保持的价格，其实这一题讲上有，这一题讲上有。那这一题主要是只要重量比就可以算，对吧？我们那个时候有告诉你怎么算，我等下会用正规的方式解一次，然后告诉你特殊的解法也解一次。那这个特殊的解法，你能吸收多少就看你个人，好不好？因为比较不正规，但是可以算很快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先来看保释的价格哈，随着其重量的平方成正比。同学，注意它是平方。第二，你要假设 x y，你要假设保释价格跟那个重量嘛。那你在假设的时候记得要写单位，我这里偷懒，好不好？我就直接写保持价格 x 元，不要，我写它 y 元。然后嘞，重量的平方，我就叫重量叫 s 克，这样可以吗？成正比呢，所以你会写什么？假设我 y 等于 x，对，但是错在哪里？对，要二次方，然后 k 怎么样？等于钱？为什么 k 要等于一千？Again，不要算那么快。哦，k 不等于零嘛，对不对？比例常数为零。再来呢，说要找条件做代入，求 k 之后求原关系式，好不好？过程都是还蛮有次序的哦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你看哦，匆匆而有重40克，同学，40克保持一块，价值多少钱？五个零几元？来说又多少元？五个零有多少钱？对，160万哦，好不好？40克160万，摔成两块。重量二比三，求它的保持价格若干元，就是各多少钱嘛？那我们可以把它保持哦，假设成什么？A 保持跟 B 保持，好不好？讨论方便哦。那我们要开始算喽，先求关系式的那个比例常数 k 哦，这是第一步骤要做的。怎么求？把关系带进来。所以呢，40克重，然后160万，160万，我们这边可不可以偷懒？可不可以？哎，其实是不可以，但是我想偷懒。
我想直接写 what 就写一个 W， what 听起来很合理吧？可是随便了，我就写 one 了，好不好？啊，算了算了算了，不要偷懒，不行啊，不要偷懒好了啦，做人不能这样。然后 k， 然后 x 是多少？是不是40的二次方？好，同学，讲到这边。那我有一个小小的建议，同学，你以后在写的时候，如果今天数字很大，像这两个数字超级大嘛，对不对？我建议你，你不要先把 K 求出来。老师那怎么办？不是一般一求 K 对，但是先不要急着算，你可以先列式，通常到后面就有机会约分。你听懂我讲什么吗？我写一次给你看哦。所以在这边的 K， 我们就故意先不算，先把它列成什么40除下去，然后上面16000。来，这里有没有问题？哎，不是16000，1600000。当然了，刚才李光和你帮我们算这是多少，是不是1000？但是我们就当作不知道，我们就先故意把它保留下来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之后呢，代入你会得到什么？得到原式，原式叫什么呢？就原关系式哈。做法都固定哦 ，y 等于真的不是很好算，40的二次方，然后16000。哎，不是160000，然后乘 x 平方，对不对？可以接受。接下来我要进入下一个阶段喽。同学，他说衰成2:3，你知道得 A 宝石跟 B 宝石的钱，对不对？哎，宝石克重嘛，总共40克重。来，现在看到，来分，不要问，我又怕。分成三等份跟两等份，所以雷同学这个等份数你不要再假设 R 了，同学聪明一点，总共几等份？五等份，是不是40克它占五等份中的三等份，直接乘分数就可以了，24克，你冷静，就是40×5/2，五等份占两等份，所以是16克，等你一下可以吗？伊恩可以吗？老师有问题。他被我吓到，不知道哦，还是要没？吓不吓你一个？他可能在穿裤子。那我们等一下吗？不行，要打电话给小新。来，赶快让老师掏掏哦。老师，怎么了？请说。我有问题。我知道，怎么了吗？你刚刚说的那个是什么？再说一次，再说一次，不好意思。你刚刚讲课讲到一半，然后突然了。他怎么了？他失智了是不是？等一下，我打电话给那个助教好。然后他在穿裤子，先等一等。那我没有来他是请假吗？他在穿裤子。哦、我们没有，我没看到，还是我忽略了。明天上课也要穿裤子。我刚刚听到有说什么穿裤子，什么都别说。今天人好早，心情好好。哎，同学，那接下来你算出克重，是不是把它带回去，就可以知道他们的价格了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 Y 宝石的价格，我们叫 YA， 不理你啊。周磊 ，K 是多少？是不是40×2/160000？故意的哦，乘上24×2。同学，这里有没有问题？他这样讲，我突然不知道怎么骂他。对，没错，你是白痴。那这边我们关心一下最后的小结论。对。就40的平方跟24的平方，你会发现它是不是可以约分？你知道讲什么吗？哎，到底讲什么？约分？那怎么约？会约吗？那我算一次。你看哦，160万先照抄了哈，16000000，好，算好算。然后40有几个？40就两个嘛，40×40，然后嘞24×24，慢慢写，不要紧张。好，这个时候就可以约分，所以我保留是有点用意的哈。你可以除以几？除以4嘛，对不对？还是除以8？哦，除以8更好，对不对？8×3=24，对不对？所以下面是两个5，5×5，然后这里是3×3，这样可以吗？
可以吧？那五五多少？啊，你是不是可以跟160万再约分？啊，这就有点讨厌哦，160万除以25个，不能整除五点，怎么办？一起掉。哎，我想到一个方法，方法作弊。我约分一下，试试看啊。是哦，5 5 25是。我如果约掉两个零的话，就是这里要乘以四，那这里要乘以四，那就可以约掉两个零。不行不行，好，来，我们请计算高手跟我们讲答案。你刚刚多少？看多少？对。我自己算。啊，不要理他，161，三四，好，我心算一下，乘以去了，对，本来是576000，76000，先讲台湾太晚了，那 YB 呢，同学，是161234五，同学一样哦，乘上，你会发现这里是不是40的平方，然后嘞？然后就是两个十六，40×40，16×16，所以答案是多少啊？可以计算一下啊。对，256000嘛，这样可以吗？那、啊、最后嘞，他不是问这个，他只是哎，对，他是问这个。第一小题我们回答完了，就他问你，他为什么要塞宝石？你帮我写一个英文 ，song，song。因为爽哦，然后再来嘞，损失多少钱？你都要把后来的摔完的价格跟原先的160万做比较，就知道它少或多多少，对不对？应该是要减少了，也不可能一颗宝石摔地上，哎，变更有价值了。我现在就把你摔到头心连死了。来，同学，它多少价格就会怎样？就会下降，就会下降。好，我们来算一下。所以考试的时候，你发现，哎，老师它变贵了，就是你算错了，好不好？576 1 2 3，真的想把他们两个摔死。来25123，这样多少？80 2000，然后跟16123456减832123，等于768000元。好，就这样，这第三题的答案。好，跟你分享一下，这是第一小题的答案啊、哦。那有些人就说，老师，那你说快的算法是什么？同学，我直接跟你讲，如果你今天知道跟它平方成正比，对不对？原先你就把原先的宝石，照理讲是不是没有平方的话，就是40等份你占24等份，跟40等份你占16等份直接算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直接乘就分成2等份嘛。我再讲知道了。就像哦，原先如果没有什么就像这个好了，看看，一个占3等份，一个占2等份，你要去算它的克重，是不是就是3/5、2/5直接乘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但如果今天有平方的话，你的比例，我跟你讲哦，你就直接把它加平方，把它加平方，变成后来的比，直接乘，也就会有答案。这算是一个比较快的方法。举个例子哦，哎，你要抄继续抄哦，我讲个例子。假如今天宝石很昂贵哦，100块，一样跟它的质量的平方，对，怎么样？来100块，然后嘞一样摔成两半。假如今天那个宝石摔成两半，质量是不是1:1？可以接受？跟它的平方价格跟它重量平方成正比，跟刚刚一样。那原先摔成两半，是不是没有平方的话，就是50元50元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可以接受吗？就多少多少嘛，但如果今天跟它的平方成什么成正比，那就不一样喽。我写一下，屁股有点痛。老师，我有问题。没关系，我只想讲。第二题的答案是什么？变成原本多少？变成原本的一半，对不对？照理讲是100×1/2，但是现在要怎么方？平什么方？平方，所以它变成什么？原本。的1/4，所以你最后价格会变成什么？100×1/4，这都是我想讲的啦，会比较快。你可以直接乘它平方的比，这样就可以。但是这里有个缺陷，什么缺陷？就是你在跟老师解释的时候，你要怎么
跟他解释，就是这样啊，没错，我们都知道，因为你看最后的结果，它确实是40的平方分之24的平方跟40的平方分之16的平方，对吧？如果没有跟平方成正比，那这里就写40分之16跟40分之24，对不对？但如果今天跟平方成正比，就是分子分母都加2次方，那你会算三次方了吗？就分子分母都加什么？三次方再跟原先的价格做乘积，好不好？这是一个快捷法，为什么要讲快捷？如果出来填充，就直接乘，可以接受，哦、可以吗？哦，就这样喽。那下面这一题不交，交过，拜拜。来，最后星球之前有没有讲过？有，来，我给你一分钟，你自己做，做一分。各位同学，你还，哎，各位同学，你还好吗？白同学，他是说，没错，我就是打错了，对。来同学帮我改一下字哦，物体的重量和离地心的心哦，如果是这个心就蛮可怕的，好不好？我们把它涂掉，改成心，怎么样？哎，你不知道我体重，好可怕哦！你是不是喜欢我？难怪我在洗澡的时候都觉得外面有一双，就是有那个，就好像有在注视我。你怎么知道我涂哪？你怎么知道我做的呀？哦，你不是做星球吗？哦，反正你怪怪的。来，我念一下题目好，你会写自己写哦。物体的重量和离地心的距离平方成反比，反比关系是相乘是一个定理 ，x y 等于什么 ？k， 然后 k 不等于零，但小心。这里的距离要很高，对不对？再来，星球半径减四百公里，说在这个地球哦，不是地球，星球上离地面上重60公斤，然后嘞，乘太空梭离星球表面600公里高的地方，请问重量会变多少？这种题目吗？那你一定要假设一个 x 一个 y 嘛？你喜欢谁 x？你两个都给我写 x， 你会死掉，我会揍你哦。重量跟那个距离的平方，你就真的选一个，你开心就好。我来喽，准备好了吗？我要来喽。来，我们写一下好了，我们偷懒好不好？假设物体的重量一个叫 x 好了，叫 x 吗？叫 x 吗？我喜欢他 x 吗？他是我的 x 吗？不是。x 要讲啊，好 y 了，我算它 y。我喜欢平方，不是 x 了。我个人习惯哦，个人习惯。然后嘞，注意哦，地线距离的单位是公里，然后这里它重量是公斤，可以接受哦，公斤。好，那再来嘞，那是不是要写关系式？关系式会写成什么？相乘为一个定值 y， 然后呢，乘上 x 的二次方，是等于一个定值。叫 k， 写 k 不等于零。我等你三秒，你看一下有没有问题。恩，有没有问题？不要再发一些垃圾讯息啊、哦！谢谢。我们有录影哦，各位同学讲话客气一点哦。来，可能因为他没有穿裤子，今天老师怎么感觉那么疯？外星人不戴帽子。我们是合家观赏节目，你在讲什么？关我屁事！是黄色。好，那同学，那接着继续，是不是要搞资讯带入？同学，我们是一个善良的哦老师哦。哦，红画的解图给你看。这是一个球体。星球，然后呢，它的半径是多少？2400。来来，我把我自己放这里，站在地球，哎，这地，哎，某一个星球不一定是地球，可以，你开心就好。啊，这不是重点啊，2400公里，会不会放大？放大一点啊。然后呢，今天呢，它这个时候是60公斤嘛？那如果你今天哈、把它离地心比较远嘛，它都离多少？离地表600公里，同学，离地表600公里是不是再加多少？600，当然我画的
太准哦，就是我画个大概，就是再多600的意思。那我这个人就整个人就飞起来了，怎么样？好，长这样。那他想要问，不是，管我内裤什么颜色，这是重点吗？重点是他后来变成几公斤嘛？那你会发现哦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先用红色的，是不是先列出我们的 K 值？当你的 Y 是60的时候，X 是多少？对，2400的平方，然后等于 K。同学，我先问你，这数字大吗？好大。我刚刚有讲过，如果数字大，你先等下。先不要算，直接带带看，然后等一下我们说不定可以约分嘛，我是不是这样子讲？对吧？对对对，所以你先不要急着乘哦。那这里的 K 写完之后嘞，就可以知道原本的方程式，啊，你写关系式也可以哈。Y 乘上 x 的二次方，等于60乘上2400的平方，有分错。好，那再来嘞。同学，那我后来到底离地心多远？比如要说到，我后来到底离这个地心有多远？对，同学，对，有些人会答600，答600就蛮奇怪的。答600的话是什么意思？你知道吗？我直接被埋在里面。对啊，后来我在地心里面，我等于在岩浆里面游泳。对啊，所以它一定是在上面，所以是在加600是3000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一个小小细节啊。所以呢？那你后来的距离 S 是不是带3000，对不对？所以 when X 等于什么3000，我们做一次，好，代入之后呢，就会得到 Y 乘上3000的二次方，是等于60乘上2400的二次方，你发现了吗？3000跟2400的平方是不是可以先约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不要直接乘开之后还要约分，那你干嘛乘开？懂我意思吧？乘开来反而比较不好约分哦，这是一个小细节。所以后来的重量我们可以算了哈，60乘上2400，你对2400的平方怎么约没概念，就写成两个慢慢约好，然后3000有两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我就先写出来而已。零变30、24，30跟24约6嘛，对不对？这下面是变五四。五四，对不对？那五跟60不会约分，可以吗？哎，怎么大家没反应？五跟二十五跟他约是12，对不对？这里就变成哦，我们心算一下，没错，是谁的心？哎，其实这个也可以算，只是我怕我这样算可能会跟不太上，我们不然讲讲看好了。你知道五多少会比较好算吗？如果除以十，是不是小数点点上去就好了，对不对？这我们在处理这样子的话，我一定会让它的那个小数跟十有关，懂我意思吧？那你看哦，分母乘以二是不是就变十？那分子是不是要跟着乘以二？来，四四十六乘以二是不是？哎，四四十六乘以二是不是32？32乘以十二，再点一个小数点，答案就出来了，懂我意思吧？好，算了，我直接算。二乘五十，对啊，四乘一，在讲是啊，等于二，所以是38.4嘛，38.4，你上五十斤一定是错的，一定是更轻啊，公斤。同学，跟你讲讲个夸张的，上次有一个人答案给我写什么200多，同学，这有可能吗？你离外太空越就是你越往外太空越飞越远，对不对？重量应该是要变轻，轻。那你知道什么东西是重量吗？你们物理有没有学过？对，陈岩，不是陈岩啊，陈不言，陈不言，你知道有没有录音？啊，这样可以吗？在上边，对吧？对。但是你不要把它调整，拜托，因为上次有个白色帮它调
症，就它就歪到现在歪更严重。那我们现在都不知道。哦，来，接着往下请他。好，如果这一题你 OK 了，来，我们接下来要讲成正比的关系。你们考正比吼，很多时候都会用什么？用中文啊，它不是用关系，是用关系是我觉得还比较简单。那用中文我觉得反而比较复杂，因为大家的中文程度可能不是这么好。举个例子来，像第一题，正方形的周长，来自己看一下哈、哦，先把它当范考看哦。周长跟边长有成正比吗？来，同学，周长跟边长的关系，正方形。所以呢，周长是什么？周长是不是就可以等于四倍的边长？等一下、哦，那就很像是什么 y 等于 kx 的形式。请说老师为什么？你看啊 ，k 是一个固定的数字，叫四，只有周长跟边长在做变化，对不对 ？y 跟 kx 之间的关系，那当然就是什么成正比，可以接受。第一个是正确的，好吧？那我们就写专业一点，好，我写 true or false 哦，用真值表写法来写 true， 好 t。好，再来下一个。它是正的温度之间的转换关系，是你知道吗？不是，是五分之九。还有哦，五分之九加两百度是直接蒸发，知道吗？啊，有要，我在睡觉了。哎，来华师跟测试讲一下，有没有学过自然科？有没有学过华师跟温？在第八台或第十台，我都会看到啊。啊，算了算了。华氏，它的英文缩写是什么？杜氯。啊？什么？杜 F 对嘛？那整个人话，来，杜 F 的之间转换，它等于什么？五分之九倍的摄氏，然后嘞，乘上，哎，写错了，加上三十二度。同学，你看一下这个跟这个之间的转换关系多了什么？多三十二，那会是正比或反比吗？不会，所以这就是 false， 可以吗？大家知道 F 是 false 的意思哦，这个可以学一下，啊、这个蛮常用。True 就是正确的意思，来 false 就是错误，好吧？逻辑上错误了哈、哦。好，再来地图上的长度跟实际上测量长度有没有成正比？哎，对，你讲出一个不错的名字，这是小学三四年级的时候教过的力量比例式。可能地图上一公分，实际上是什么？一千公分，一千啊？不是不是，地方千，尺寸等于一千公分吗？啊，公尺哦，一公里还比较可能，因为地图不可能。只画一千倍，通常都画更大倍一点。错了。对啊，不是不是，地图不用画那么大。一比一，一比一，一比一，一比一。我是学生，是不是智障智障？同学，没错，所以写 T， 然后你可以写一下它是什么比例尺嘛？为什么比例尺？我举个例子啊，成正比是一个变大两倍，另外一个变大两倍，对不对？你看哦，地图上一公分代表一公里，地图上五公分。是不是代表五公里？是不是直接乘以五？懂我意思吗？好，再来第四个 ，S 越大 ，Y 越大，一定是正比吗？来，陈博言举个反例。哎、漂亮！我跟你讲哦，这个反例哈、哦、比较不好举，但是没关系，它是 false。我举给你听，你看清楚。当 Y 等于 KX， 这个 K 哦，我们比例常数如果是负的，可以吗？只要 k 是负的，那你看，当 s 是二的时候 ，y 是多少？帮我算，请算，是二乘以负二叫负四，所以啦，那现在二如果变大，放大大两倍乘以四，那你看它会变多大？就是四乘以负二变成负八。但你看这个是变大了没有错，但左边这个是反而变小了。负四到负八欠的更多，其实越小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对吧？可是单看数字确实是变大哦，好不好？所以第四是 F。那正三角形的
边长跟周长有没有成正比？有。对啊，哎，请说什么原因？没错，是的，是的，这样就会是正确的。哦，好，再来第六题，你是 S 岁，爸爸年龄是 Y 岁，那他是成反比吗？啊，同学，无论是成正比跟反比都很可怕。我举个例子，哎，他就说成正比，对不对？他说成正比，对哦，你想想看哦，一岁，我今天要大礼包很一岁，我两岁，他一岁，他今天五十岁，我直接变一百岁，我直接就要挂掉了。都太奇怪了吧，哦，所以 false。再来，正方形的面积跟边长有成正比吗？来，有吗？你就说有，还没有啊？来，答案是没有。哦，啊，这个丑八怪，啊，不是不是，刚才就讲错了嘛。不要忘记了，边长跟边长，对啊，它是边长的平方，对不对？可以接受吗？没错，所以这个要小心哦，好不好？面积是边长平方。那我考你一个，我考你一个啊。圆形的话也是一样啊，平方啊，那是半径乘半径，对吧？半径乘半径。好，好，那当然我们还有反比的，你看一下哈、哦。他说昼长跟夜长有没有成反比？好，这大一幅，来直接讲一个小细节。假如昼长是 x， 夜长是 y， 那总共加起来是不是24小时？相加有成反比哦，相乘才是反比。好，那如果把一笔钱分给若干人，不是豆干哦。上次有人一直不知道什么是豆干哦。分给不知道几个人，分配的人数跟分配的钱有成反比吗？有吗？有啊。为什么？有啊，为什么？它是平分，分配一定是平分。举个例子就好了。假如今天，我们今天哈，我们班上同学太杰出了，哦，同学太杰出了。啊，不然这样子啊，我这样讲好了。假如今天我们班上所有人集资刮刮乐，就刮刮刮刮刮，刮到1000元，同学，我们是不是大家要平均分配？你总不能你光光包1000元啊，他的那个刮刮乐我有付钱，结果你光能一人独吞，这样太怎样？太贱嘛！这种是钱，然后赚了就要平分嘛。假如今天李光宏跟我一起去买，那我们两个人平分，一人多少钱？两个人平分，一人500。假如今天陈柏源跟那个谁，跟王轩一起进来，哦，我们四个人一起平分，一人多少钱？是250元。同学，你会发现是成反比，因为定值相乘一定是多少钱？1000元，懂我意思吗？所以这是正确的。在第三题，周长20公分的长方形，长宽，哎，长和宽的长是什么？和宽的长，哎，我在写什么？长和宽，哎，同学，你把那个的长分，这个在打什么东西？我也看不太懂。同学，应该是我打错字了。长和宽的长，就是长和宽是否成正比啦？没有什么长和宽的长，太奇怪了。啊，成反比啊？有没有成反比？白同学，没有。哎，你真的知道为什么吗？哎哎，我写给你看，这是 x， 这是 y， 那你就会知道什么？他们的一半是多少？这样子画了。来，周长是20公分，所以 S 加 Y 是定值，叫什么？10。同学，相加是定值，它是反比吧？不是，哦，就这么简单。S 啊，这个最简单啊，给陈柏源啊。S 越大 ，Y 越小。来，这个怎么样？是反比吗？也不一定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同学，这个原因也是一样，只要比例长数是不等，那就会有例外，好不好？好，来这个。然后接下来这两题后，你会发现这两题很像，但有一点不一样，可以观察一下。来，你可以看一下，何为正比，何为反比？那如果都不是，你就直接怎样 ？No 比，你就这样写就好了。来，我们等你2分钟，这题你要自己写写看哦。不是没比，是 No 比。有，我再问你哦，你看。
的房都不一样，一个在上面，一个在下面。那我是不是打两次？因为我不小心多打了，因为我按到两次会漏。按了两。对啊，我这一题原本是复制，然后改里面的数字，就改以后下面没有改到，就变两题。好，来同学，接下来要来了，何苟为反比？我们一个一个问，是反就写反，是正就写正，不是就写 no。最近这个教室是不太干净，知道吗？就常常会有一些就是的事情发生，比较多啦。因为我们那里光很好，在跳降头哦，不知道是怎么样了哦。而且还会昨天多一哦，点骑机车车，声。听我讲，昨天我骑机车经过那个，不是，我不知道怎么接话，就从骑机车从那个长乐宫那边经过，新竹有长乐宫，在警察局那边，然后经过，我就看到有一个比较年纪稍微长一点，大概40岁左右的那个中年人哦，在教2个15岁的人左右，大概15、16岁啊，很年轻，一看就知道，而且很瘦，就标准的8+9，他就教他们怎么跳那个正头。我觉得很好笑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那个40岁的那个大爷哦，中年人，他拿那个跳降头有一些法器啊，法器，他给他，然后就教他们跳，然后就然后再跳一半之后，等那个中年人教完，那两个人就好认真学，就他一走去泡茶，对不对？去那个就走掉去跟家那个老人家泡茶的时候，那两个人跳的就跟鬼一样，你知道吗？他那两个法器哦。就直接拿起来就当，开始甩，然后一直往自己身上打，就后来他们两个就打起来。把气要往边走。那打气可不可以进拿稳？老师，你是不就是在那编两故个白事？痴拿着那个跳正头把气这样戳戳戳戳戳。是真的还是你编的？我觉得啦，如果你念书再不认真一点啊，好像为什么又什么什么的哦，你也可以去挑正头了，好不好？对啊，我们这个书念不好的人当老师啊，哦，不用加油了。而你还且会你拿法器？你当年平时都拿不稳，行哎。上，哦，你知道吗？他上次我去竹北吃牛肉面，哦，那头很嚣张的，整条路堵起来。而且你知道最嚣张是什么吗？他看我车子明明要骑过去，他看我们的那个路嘛，对不对？照理讲，我是换个视野。就是我们的车道是这样，中间是双黄线，可以吗？它现在是双蓝，不是双，没事。就是他们的车道站在这边，那我们机车是只能从那个西方过去，对不对？去那个八家就怎么样啊？他想要把整条路都拦起来，他就在他们会拿杆子在那走，他故意把杆子看我要过到这边拿横的杆。老师，你为什么不带一个棒球棒过去？我超不爽啊！我直接下车了，我就。先生，可以把你的杆子给我收起来一点吗？他说：“不好意思哦。”那我超级不爽的。后来我直接叫警察说：“你们那个队伍太夸张，因为他们有警察在那管着，我直接叫他们把我杆子拿起来，要不然我报警。”他就是警察，老师，我你很下爽。次要不要带一个铝棒过去那边？不行啊，这人太你可以跟多了，他们说你是这台是中整人个啊。车队，靠，我抬头。15个，你知道吗？你就我跟有他时候们在说那你是个台车中上，人就好了。一两头才，没有，你知道吗？警察那个指挥交通那个指挥棒，指挥交通的棒，叫指挥棒，指通，指挥交通不叫简称叫指通，对啊。好，第一题是正比还是反比？什么会员？好，答案是反比。好，对，要小心哦。好，你可以把这个移项写成 S Y 等于一。那老师，那这里 S 是零吗？同学，它会是零吗？不会啦，不用担心，因为它是其他分母哦。好，再来下一个，回国了吧？这是什么比？来，不要讲话，那你飞什么比？他说压比，好，错，答案是正比。没有，没有，我不能写二。来，
刚才你一项下你会得到 2s 等于 3y， 再把2除下去你是可以得到 s 等于2/3y， 这中间的那个二分之三是一个定值，相当于谁是 k， 对，所以啦，这里是 sy 哦，中间有一个 k， 这是正比的关系式，好不好？但第三题各位不要说一波，第三题 2s 减 3y 等于6，怎么比？对 no 比，帮我写一下，写成 maybe 也被弃了。再来下一个啊，找一下，都线上的人太闲了哦。来，陈恩修一波，他叫的，我其实有没有教点黄勋义的？陈恩，猪是怎么比？哇，反比。猪是哪些？好，反比。啊，对，反比。哦，我好厉害哦。你没有，你比较丑哦。你把二除过来 ，sy 就是一个定值，叫2/5。有用，正常点，正常点。来，再来下一个，黄俊毅 ，s 加 y 等于零，怎么比？都不是。他说什么？都不是。哎，错，他是，他怎么比？是正比。OK， 这个如果你错，俊毅，冷静，冷静，冷静，俊毅，如果这题你错，你要做个记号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可以把 y 移项，虽然加减一般不是正比，但是这一题哦，刚好移项之后怎样，就可以写成 s 等于负一倍的 y。同学，听众朋友，这个是不是就相当于是一个 k 的作用？可以接受吗？好，再来 s 负，我们找一个王轩好了，王轩 no 比，他说你什么都不是啊？对，没错哈 ，no 比。对，好，来继续写一下，哎，好久没有叫了。哎，被我们刚刚教过了，不一起要不要说一下？来，不一起，来三，我等下要跟他来，不一起，请说什么？啊，你们想是反比啊？什么？你看，你把移过来，你去看哦，是不是这个反比都要移项试试看啊？三 s y 等于一，再把三 s y 是不是等于1/3？不行，要小心哦。加减不见得是正比或反比，也可能哎，不见得是没比啊，应该有可能是正反比。我可以跟你讲一个判比的基准，什么时候有可能潜在是正比或反比？同学，很简单，当你的加减的右势哦，右势，当你的加减的右势是零，哎。微奇在听我讲到，加减右边是零，就有可能是正比或反比，懂我意思吗？所以还是要移项看看。最后一个了，给那个什么威严剪个尾啊！你看，黄俊毅给你剪个尾刀，俊毅那怎么比？黄俊毅正反比。再说一次，正反比。正反比。正反比。这怎么比？正反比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他可能不是反比哟。哦，讲错，哎，成正比，成反比，讲错了，成反比，我来赶紧发了你。同学，怎么了？不要这样，大家不要这样。当然成正比啊，是 y 等于 kx 的标准形式。哎，我给你剪尾刀，你自己被人家投那个，就是人家残血，然后点燃他就死掉。你过去还被反杀接一套，同学，它是成正。我这里跟各位讲一下，如果你今天真的很害怕判断错，你不太确定，你就要个大招。虽然很笨，对，但是很好用，就是带数字。你说怎么带？同学，我做一次给你看哦。以这一题简单的为例，好不好 ？y 等于负六 x， 来，当 s 是一，同学，你不要给我带什么，老师可以带7/3吗？可以，但不要这样。S 是一，负六乘以一 ，y 是多少？这是负六。好，那现在呢？你把其中的数字放大一个倍率，像乘以二。那这里，你看负六乘以二，这有等于-12吗？这也跟着乘以两倍，所以他们成什么比？就是正比，懂我意思吗？你干脆带数字去看，也不是不行哦，也不是不行。好，好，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一次的总复习的收尾啦。哦。
冷静一点，冷静一点哦。还有选这种东西不收尾，但希望在这边的话，有遇到一些比较难的题目，你回去看，你看得懂。那我要特别讲，这样子的题其实特别重要。如果我是段考的话，我是段考出题老师，我一定会出一个什么应用题、配合题，跟你这种叙述，给你这个关系式，然后要你写哪些正反、哪些反比，然后去选填，然后配对，跟我什么？那配对完之后，只要有少一个错，就是全错。一直很大。对，假如今天你要选，可能给你 A 到 H 的选项，然后嘞，正比的你把它写出来，反比也写出来，不成比例也写出来，只要有一个错就全错。然后那题可能占10分，我觉得就刚刚好哦，好不好？所以这个要会判断。如果没有问题，我们先短暂的休息10分钟，只有10分钟。那我们今天有很多事要做哦，我们等下还要写卷子。我们在那个群组上已经有发这次的卷子了，那大家应该停留2秒钟，很硬哦。我是说数学的那个考题啊，你刚刚看着我，有没有开玩笑？来，我等下帮你，好，帮你。我们是合家观赏节目，不要开玩笑。来，不是，我们先休息10分钟。不过我要警告各位哦，现在的朋友，我要警告各位，怎么警告各位嘞？就是隔壁在自习室，你们不要在那自习室讲话，真的很吵，因为他们要上课或者是要念书，你们在那边真的很尴尬，好不好？对，听到没有？大家好，克制一点，好不好？你可以休息一下，去沙发躺一下休息一下，像徐文佑睡了一整天，也都等他睡不够。徐文佑妈妈。啊，有听到吗？这部片子会放在我们 YouTube 上，好不好？好，我 take 悠悠妈妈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好吧，我们先休息一下，10分钟哦。以上面的那个时间为准，1826加113，哎，不是不是一八，你们是不是有作业写的啊？我当然不要对作业啊，因为我们作业没做完，我好讨厌哦。我想好了，哦，严嵩，就是被人家对你了，被你欺负了。我们讲一下好了啦，作业部分很多部分，作业是不是很多部分？还是我们不用检讨，我用打包，还是不用检讨，我们就给你们写那个连读音，对吧？那好了，我们先写那个考卷好了，那个，等下叫我回来，你们先写好不好？我们写完之后交一张检讨哦。我哭了。对，我们先写阳明的。线上朋友，我们是先写阳明的哦。有他们有一套。让他走一下，他脚比较短。我也要先去。
对啊，我谢谢杨明，谢谢杨明，我觉得。因为我也。用不到，先简单来讲。耶，我不讲。跟你讲，反正刚刚我检讨的时候，你知道怎么就好了，是吧？嗯，先写你们那数学题目，怎么问那么少？我先请问。
你可以现在唱了，走吧。唱不了，走，不唱。
哟，学友，有人干嘛的啦？对，你在学数学的吗？你在睡觉的吗？就在家里睡不好，来这里培养什么情绪吗？情绪，这位朋友，请您注意我们的发音哦，这个。
现在走了吧？啊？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给你吧。你现在可以接，你睡觉睡死了。没有。啊啊，没有，那接着接啊。这帮装吗？哎，注意点，那写歪的就是。五支笔，五支笔。哎，为什么写这个？不要第一次啊！我删的都不算了啊！不用，哎呀，你要睡觉，回家睡觉。啊，你精神不好就洗个脸，但走一走再回来洗也好，就是睡直接睡死哦。不用，洗个脸吧，精神一下吧。不知道你要睡。不是不是，你累我可以体谅啊，但是你不要直接趴着嘛。不是，你就回家睡觉就好了啊，奇怪，不是来我们补习班睡觉要干嘛啦？我上次 check 给你妈，你妈，我靠，你还说我没有睡觉，你就在睡觉啊？不是，写考卷你也睡啊？我们不可能整天讲黄色笑话，老师我要听，不可能啊。还是有比较那个比较枯燥乏味要去写的时候，再说一次，我欢迎你开网枪，但是我没有证据。不要不要这样，各位同学，请你放松，尊重一点。会了。我理解了。你跟别人说。做什么？好，听得懂，还把很多说出来。哎，这个你帮很闭眼，我们一起卷子，好不好？安静点。啊，要求给。哎，你没忘记？那个吃饭。你知道画他教你画什么去？不要教你坐标，因为这个你要画确切教你坐标，就要把它分出来。所以你要先算出教你坐标，之后才能画。但是也要画，两条线也要画。不是只画一个点哦，线跟那个点都画，没有没有还好啦，解连力而已。
一种神迹。也说对。怎么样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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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讲话可不客气的。哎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搞成这样，你怎么不说？我爆气了。我刚才那个那边在骂的话的时候跟你讲了，你现在年纪还小，讲话克制一点。心爆气。我们一直我要关静音好了。不然等下马上就说，为什么我们家徐维佑成绩都没有起色？我总要有一个说法，因为他起不来。有些，我觉得你这个讲，我觉得我蛮喜欢的，对啊，所以先撤他。啊，我们只能尽人事，听天命啊。可是老师就跟医生这个行业一样，就是哎，你有那个。知识上的那种需求急救，我们就救你嘛。那、啊、你说啊，老师老师，那这老师救我，然后我救活之后啊，老师我跳下去，那没办法，这不是我们可以控制的。
一起冲嘛！可以不要随便。哎，同学，你这题要问吗？你这题要问吗？好，现在回答。你问我问题吗？那我回你吗？你不是跟之前木门一样？
就是跟上面的问题不一样。对角的位置都算数，那我们身体很好的笨，然后 X 好了，相对的。你提到问呢？我放大一点，然后我拍的比较清楚了。刚才那张拍他睡觉，可是他手遮住了他的考卷。他马上说：“哎，这不是我的字。”应该也拍会了，他好像那个儿子的体型应该画的会有认出来。等一下，你还有另外一张可以写，对不对？那你要。他是觉得太累累了，我觉得。等于，可是我没有盈利发行哦，那个英国的 YouTube 不能放，放和尚放音乐不行啊，有 YouTube 不行，不能，会不会不下架？这是不是会被下架？影片都不能上传？没有的话，啊，我不是跟那个没关系，我有买，但是跟那没关系，这是有著作权的问题。36，对对，他不要不下架。哇塞，计划真好，关好。啊，行程。先点那个听。
你可以不会真的。你好。会。会。认真的。会。是。不会了。身体挺，谢谢。那个人，好了吧。我这机关在，那个飞机到底怎么样？啊，我也，嗯，等一下，那是我吗？啊，这种都很健康。
是的，但是哎呀，这么写才是真的不行，这样还多少钱？现在多少钱？才了。要学的你别太迟，这就产生的心理变成没学习就不变。哎，这样子。嗯，举手。综合评估并可以二。嗯，好，很懂。来，同学，我们休息十分钟，停闭，好不好？你有问题的，你拿手机来找我。忘记录影，哎，我们今天来检讨考试，我们先录影哦。好，来 ，B C C C 猪，来第六题哦，看光表 ，A B A B 猪，来 C 十二 ，C 十二为猪 A， 好，猪 A， 哦，你完全不对哦。没写，主任没写哦，你怎么会没写哦？为什么？你等下不行，等下我抱歉，我抱歉了，没关系，等下留下，我跟你好好抱歉一下哈。等拉走了，我叫我妈。来点头，第一小题七分之三，七分之三。第二小题 ，y 等于 30.8x， 30.8x。第三题 ，y 等于负二。第四题是3:5，三比五。第五题答案是十。第六题 ，y 等于 3x， y 等于 3x。第七题是25。第八题是一。我在干嘛？我在干嘛？来，第九题是 c 一，全对才给分。来，第十题是 a f， 全对才给分。第十一题坐标，好，一跟三负三，三负三。再来是9:11，9:11，最后第十三题的答案是139，好，坐标。同学，再来看中文，他给分给的非常的仔细，他也讲得很清楚哦。你必须要什么，然后几分，他都讲了。像这个，把这些出来，焦点要写点地，还有焦点坐标，对不对？这个都要写出来，听懂吗？还有各几分，你可以看他的标准哦。好，
好，那第二小题，我第一小题看到的60，加起来60，第二小题18，再来第二小题，你看，你看，方程是 y 等于3之 10x， 你有没有乘开啊？哎，对啊，就乘开了啊，最后都有乘开啊。那第二小题40，第二小题40，他这一题写错了，他 k 没有写不等于零。同学，这个假设 k 不等于零还是要写哦，没写扣一分吧，哈、哦。好，第三题有三个 ,390cc, 然后 320cc, 鲜奶480cc, 但会没选但没写扣个两分吧、哦、好的右边假设看他都写得清楚这个给几分给两分然后 XY 算出来再给两分答案20人假设写完列完是 OK, 两分。算出答案两分，解答没写错两分，哎，不不不，一分啊。好，这个第五题计分，等下要交，第五题会交，好不好？好，再来，你可以简短的算一下你自己的分数哦，简短，算随便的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先从第一面开始哦，选择题。哎，线上朋友要问问题哦，刚才洗板了，就是乘以不要再刷那个了哈、哦，好不好？我要问哦，来第一个选择题，快哦快哦，好把握时间哦。好，来第十一题，我们大家来看一下哈、哦。他说有一条直线 y 等于 ax 减五，通过1 3 4象限，则 a 负 a 平在一直象限，对吧？所以你得先知道 a 的正负，甚至 a 的值。当然这一题是没有办法说出 a 的值的、啊，听懂我讲什么吗？可以接受。那你可以要画图的话，因为我们要确定它通过第几象限，是不是稍微画图才能知道它通过第几象限，对不对？所以知道 S I Y 你就试试看。虽然它有未知数哦，但是其实你会发现它有的时候，对 S I 0它是不是 A 可以怎样省略？因为 S I 0是不是 Y 就等于多少负？好，懂不懂？那 Y 0呢 ？Y 0呢？你看啊 ，Y 0多少？是 a 分之五，对不对 ？y 代0等于 ax 减五嘛，移项过来不可以，可是五等于 ax，a 除下去 ，s 是等于 a 分之五，可以吗？哦，好 ，a 分之五，好，那我们到这边，我们画个简图，这题稍微 a 的图会不会太小，找空白带吧。好，算了，是这样吗？1 1 1 3 4，最后六万点，这样子吗？零在哪里？就在这，零负五。所以你要通过这几个上限，同学，你直线是不是要在这个方向？这样第二上限是不是就不会通过？听懂吗？所以你的这个坐标，同学，这个是0 5，那上面这个是不是 a 分之五？零，同学，那 a 分之五现在是在右边，所以 a 分之五是不是就正？听懂吗？所以这里的 a 就怎样 ？a 分之五大于零，所以 a 是不是一定大于零？听懂我讲什么吗 ？a 是大于零的。那既然大于零，可以判别了吧？大于零，你把它乘以一嘛，一的平方，注意哦，次方是不是要优先运算？所以变成一的平方带负号，所以是正负，所以是第四象限，这样可以吗？这一题也比较难。我这里问还可以，还不错，所以这一答案是第四象限，那可以吗 ？OK 吗？行吗？可不可以？哦，你们看一下，好，来，我们看一下线上朋友不要问哦，林恩准备 PO YouTube 了啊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黄心要不要问？心意要不要问？没有，骗人，后面，来第二大题。填充有没有？来，你慢慢看哦。刚刚写，不要卡，剩下敢问哦。第十题。对，好看啊、哦。君，你说第几题？第十。好。这条。他说，甲乙两班的人数比是2:1，然后嘞，其中男女生的比哦是3:5与3:2。然后想问合并成这个题目已经超多同学问过了，合并之后
男女人数的比值同学，我现在就直接是历史题吗？怎么了？你觉得你刚做历史？你是第十个还是第十题？第十题。那题吗？对。怎么它是比较高？你问这题吗？应该我算错吧？我不知道。所以你要问吗？要。说要还是不要？要。要。今天还不要？要。好，来来来。那这一题哦，其实有个大招可以开，你可以直接假设的数，像二比一，你可以假设什么两百人跟一百人，然后直接算，都可以这样，可以有点无耻，但是可以算。那正确的方法哦，就是如果是应用问题的话，我们要假设，所以你可以假设的是几啊？一个是甲班有二 R 人，那二 R 人三比五，所以你可以再分成男生多少，女生多少。那三比五是总共八等。的男生占三等份，所以是乘以八的值。来，同学，我刚写两个，有没有发现？这是二 r 乘以八分之三。那女生呢？这就是二 r 乘以八分之五。同学，那你的人数是可以用 r 来写，所以是四分之三 r 人。然后是四分之五 r 人。那就直接就等到他的人数用 r 表示了，对。那乙班呢？是假设他 R 人，为什么？因为两等份一等份，对吧？一样分成男女两方，然后他是分五等份，所以 R 乘以五分之三，不就写可以吗？我把快走开，五分之三倍的 R 人，女生呢是五分之二倍的 R 人，同学他加起来会加了吗？是男生后来的总人数相加上。女生后来的总人数去做走开了，就是做比值，不是啊？我现在上课，我们先回答。所以他的写法，好，来，我先这里有声音，就变成四分之三。那个 r 其实可以省略嘛，因为左边跟右边的比都 r 可以省略，就变成四分之三加五分之三，然后比注意啊，这个比值所以是除四分之五加五分之二，请你无效这边，那就自己算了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您等一下，我等去，给你超三秒，三、二，对吧？今天这个可以，一，好，来我算，来第十一题，要问哪一个？七个在哪里？哦，说，二 s 加三 y 的图形，然后嘞，到 s y 开头等距离的坐标点多少？你会画那条直线吗？看到 ，x 弯头等距离，是不是就代表这个数就是一？我举个例子哦，操，你这个问的蛮有趣的，因为它这一题比较难。你看哦，假设是这是第十一个的哈、哦，我画一个，像这个点坐标到 x 的 y 轴等距离，所以它坐标如果这里是 t， 那它 y 坐标是不是也是 t？ 所以它 x y 是一样，所以有没有可能是在边？可是怎么会插一个什么号？就是正负号。所以它当时的点可能有几个？是不是四个点坐标？可是正负你知道吗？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一题难就难在正负不知道。但是这个图形啊，你画一下看看，看到二 x 加三 y， 来我们画下了。二 x 加y 等于三，所以 x 代零 ，y 代零。熊代零，看一下 ，S 代零多少 ？Y 是三 ，Y 代零 ，X 是二分之三，它是第几象限？第一象限。那我们简单画一下，我把这个图擦掉了哈。对，所以它的正负可能会被就是定住，三零零二分之三，它图形是这样走开了，长这样。长这样，对不对？那他说 S Y 相同应该在哪里？
在这里可能会有一个，还有啊，啊，上回这里会不会也有一个？这个它有可能是什么？有可能有两个。你这老师在这里不会，你觉得会吗？不会，这里不会啊，这里怎么？你看，这里怎么喝都是长方形啊，这里不会，只有在这两个才有机会，对吧？那可以选择这个点叫 AA， 这题真的蛮难的。这个点 A， 你可以假设叫什么 ？BB， 想 BB 又错了，为什么？因为第二象限的 S 是正还负的，是负的，这题要注意正负哦。把这两个带进去，假如是 AA 的话，我写一下，在这边2 S 加 Y 等于3，你再带入 AA， 你可以算出一个答案，这叫2 A 加 A， 所以是3 A 等于3，所以 A 是多少？一，所以这个坐标有可能是谁？一，好，这是一个解，它当然是这两个，但这题都很难。哦，下一个答案很难发现，因为它在第几象限？在第二象限是比较容易忽略的哦。可是还要注意的不只是这个，还要注意它的正负，所以是2 x 加 y 等于3，然后再入一个点坐标负 b c。如果你们这次考考比较难，这一题就会出了哦。那你加会啊？很犹豫哦，那你是出啊的。来 ，b 是不是负3？所以这个坐标就变成什么？哎，我是写错了。我是不是写错了？这 B 是负3，这个答案变正了呢？难呢？对，再做一次。不是在第二象限呢？难道不在第四象限吗？我画出来图应该是在第二上限啊，可它答案是在第一，不是，我的意思是它那个点坐标是依照题目来讲，应该是在第四象限出现，懂我意思吗？可是我们看图应该是在第二象限啊，难道我图画错了吗？懂我意思吗？对啊，我图画错了，没有人发现。你刚才画错吗？它是。零三二分之三零，二分之三在短的，零是高的。你跟我在讲什么吗？画错了，难怪我会觉得这件我会跑第三项错误。来，我们重看，不好意思，我刚刚图画错了。难怪画出来图那么奇怪。你看哦，二分之三是比较小的，我刚刚写的三，然后这谁？零三，这样才对。所以它的图会产生在谁？这第一象限有一个，这个是 AA 嘛？那第四象限嘛？没有，我讲的是 AA 加到 BB 也可以啊。因为题目说它不一样，啊，对吧？那这个点是应该叫 B 负 B， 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等一下上面那个应该是要在 B 负 B 哦，对吧？所以刚所以它是第二象限不会有哦正方形。好，这个往上带，这题就蛮难的。我以后我们再来把话讲。2 S 加 Y 等于3，你带入哦。那这个题出的好，可以改一改话讲一下。所以你这里 B 算出来就是 B 就等于3，对吧？所以你就知道点坐标叫3负3，然后上面这个叫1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重点上面。我题目是怎么解的啦？哦，这个过程你可以去慢慢抄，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你可以先画这个图，大家知道，它的正方形长宽一样的时候，也就是 x y 那样一样长的时候，对不对？是什么时候发生？哦，好，就这样。再来，有没有？有没有问？最后题嘛，对不对？最后题最难嘛。来，我们讲一下最后一题哦。这一题其实题目上面来，它解答都有写了。它都已经超出了什么课纲，可是平行其实有个出现在你的课纲里。照理讲，可是其实有，今天跟我讲是有出现的，它哪里没出现？在解无解的时候，不是有讲平行吗？
所以其实他要考清楚，我觉得是可以的。那我们讲一下怎么做。好的，那我就得要做。而且，两周期，最高啊，快，越来越近的。来，我画几个。有可能是这样，铅锤或者是水平，还有一个比较少见，是不是经过原点的斜直线？这三种对吧？先看第一个，他说如果这一条直线与 S 轴平行，同学 S 轴方向是不是很像的？所以它是水平线，对不对？所以可以知道它的方程式就叫 y 等于某个数字。那 A 跟 K 的值有没有条件呢？有的。就是你的2a 啊，这前面的系数要怎么样？同学，它到最后只剩下 y 了，所以你的2a 的这个 a 怎么样？一定是多少？零。所以第一小题的 a 就是零。再第二小题呢？你的 k 有限制吗？k 有限制吗？啊，记得没有？啊，只要它是水平线，是不是都不能与两轴形成三角形，对吧？所以它 k 有没有限制就没有哦。k 没限制，这样写 k 属于任意的实数。我们要讲过实数是什么？就是实际存在的数字，就数学上的数字可以属于实数嘛，好不好？要不然就写 k 可以为任意解，好不好？但目前也是可以的哈。好，再来第二个，他说呢与 x 轴不平行，同学不平行可以怎样？哎，不理我，不平行可以怎样？垂直啊，对吧？那圆周垂直是什么线？铅垂线。它的意思是什么？它是铅垂，还有一种是什么？晶圆线。所以铅垂或晶圆线。好，我们分析一下，如果是铅垂就很简单嘛。铅垂的方程式是不是什么 ？S 等于同一个数字，听懂吗？所以你的2ax 这个 a 有没有限制？没有什么限制。那你的后面这个，哎，那怎么会有负五 i？ 哎，可是两条牵扯线有什么？因为有负五 i， 它会是牵扯线吗？啊，但它不能是牵扯线，所以它只能是什么线？对，所以这个。所以为晶圆线哈，我写 L 为晶圆 ，L 为晶圆线。那晶圆线的话，一定通过什么？这是过零点，听懂吗？所以你可以把零点代入哈，二 ax 减五 y 减三加 k 等于零，你把零点代进去，哎呀，没有位置了，好变。零零带进来，零零在写上面，零零带进来就变成什么？零减五，就零哎，零减三加 k 等于多少？零嘛，所以 k 等于多少 ？k 就等于三，好不好？那 a 跟 k 的条件限制 ，a 其实就怎样？好像没有什么特殊限制嘛，对不对？好像没有什么特殊限制，我看一下哦。如果今天它不平行。哦 ，a 不能是零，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今天 a 是零的话，它是什么线？如果 a 是零，仔细看的话就遮掉，它是就变成一条水平线了，对不对？那水平线的话，是不是就跟 x 轴平行，对不对？所以 a 不能是零。哦，这个考的好细哦。哎，请不要开黄腔，好吧，各位朋友。哦，对对，然后且 a 不等于零，这样它才这样互为水平线。这一题真的很难。再来第三题就简单了。他说与 x 轴重合，我们叫与 x 轴重合，就按方程式 y 等于零嘛。所以呢，他第三题想问的就是什么？2ax 减 5y 减3加 k 等于零，怎么样整理成 y 等于零？同学，简单吗？很简单啊，就是 a 等于零，对对对，就很简单。a 是不是？a 等于零吧 ，a 等于零没有 x 就好了，对吧？所以这里就知道 a 是零。那知道 k 有没有限制？
是偏要等于三，很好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的常数下数要等于零，所以这里的偏要等于多少？三。然后就这些答案啊，我偷懒哦，这样可以吗？好不好？这一题很细哦，而且问题也蛮难的，给你们去思考一下。那剩下的那张卷子跟作业，我们就没办法填到。我继续说，他比较快速，同学回去有问题赶快问，因为你们要断考了，你留下来。来，我这有问题，你赶快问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我们今天到这边，谢谢大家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好，拜拜。